你有多久没去过香港了呢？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估计起步价至少3年吧。但这两天关于中国香港的讨论多起来了，因为有消息说福田口岸亮灯了，而且还有人在打扫。其次呢，中国香港的官方也在陆续调整相关的防疫政策，比如说现在市民进入公共场所不需要扫码了，然后进入香港境内的人也取消了黄码，只要没有确诊就可以自由活动，并且呢，从香港到内地和澳门的旅客也不需要再在口岸测核酸了，甚至还有网友查订火车票的 app，通过看从深圳到香港西九龙的火车票的预售情况，写了一篇小作文，推测说大概会在圣诞节之后就通关。虽然到目前为止，官方都没有针对通关给出具体的时间表，但是疫情防控的持续优化还是让市场兴奋了起来。像今天香港本地的很多消费股都在大涨，比如说内地客喜欢去的莎莎国际涨了14%，做餐饮的大快活涨了超过8%。毕竟受到疫情的影响之后呢，作为香港经济支柱之一的旅游业是遭受了重创。然后呢，香港经济的另一根支柱贸易今年又是跌跌不休，压力非常的大。一度 GDP 排名全国第一的香港，2021年的 GDP 仅仅排到全国第六了。而今年的上半年更糟糕，它一季度、二季度都是负增长，预计今年全年香港的 GDP 都将会是负增长。要知道，曾经的香港可是全球的金融中心之一，不管是金融还是地产还是贸易，又或者是旅游业，都干得风生水起。但是现在呢，自从2020年关口被关了之后，多数人至少3年没去过了。所以现在香港到底怎样了呢？就拿 GDP 来说好了，我们可以拿新加坡的数据来做个对比，这样更直观。新加坡2019年的 GDP 3755亿美元，只比香港高了3%。2021年，新加坡 GDP 3970亿美元，比香港高出8%。而今年前三季度，这个差距就吓人了。中国香港2663亿，新加坡3183亿，这个差距已经扩大到了接近20%了。再拿旅游业来说好了，在疫情之前的2018年，内地返港的旅客有5100万人次，香港那年实现旅游业的收入423亿美元。但是到了2021年，包括内地以及国外，反正是全部返港旅客只有9.14万人，只有原来的1/2%都不到。不过呢，好在金融这领域里面，香港的底子还是很厚的。比如说金融服务总值，香港比新加坡多了120%，上市公司的数量比新加坡高了2倍多，总市值更是新加坡的8倍。即便在最低迷的时候，香港市场的日成交额也是新交所的10倍。再加上它全球自由贸易港的地位，其实呢，香港的地位也并不像很多人所说的那样那么容易被替代的。但是呢，或许对于香港来说，它真正的未来恐怕还是在于是否能够真正的融入到粤港澳大湾区吧。最后呢，根据高盛最新给出的报告，如果未来能够恢复通关的话，香港 GDP 将会有希望因此而提升7.6%。希望香港能够尽快的把丢掉的3年给追回来，同时也希望祖国强盛，人民安康。